三轮锥。对，小的土豆就消失了。我已经没有土豆了。我土豆先走。成功了吗？还得调整一下。好，再调一下。哎，这个平衡的非常好。不过是平衡的鸟脖子上了，对吧？不是鸟的嘴尖。来，让我过一下。这个也是，你看平衡的位置是在鸟的下巴那儿。你这个小人不错啊，这个平衡鸟，你看您的2个作品都是，怎么吃上了？一会儿再吃啊，不着急的吃。这个是没头的平衡人，这个是没尾巴的平衡鸟。我也要吃，没洗。哎，这2个作品也都非常的完美。刀上还有生锈的玩意儿，你等着吧，你糟老脆。完美。破伤风之刃毛利。知道哪出问题了？高中的这个。来，让我过一下。这是。老师，我这是杀马特。这个是杀马特船长。这个也不错啊，这个是谁的？好的。这个也平衡的挺好。这个是一个金鸡独立的平衡人。戳一下，啊，你看戳一下也不倒。